Hello, boys and girls. Nice to meet you. How are you today? This time, we are going to learn shopping, part B. 同学们好，今天我们又一起去购物吧。本课的学习目标和重难点是，能使用句型 how much is 来针对单个的物体进行询问价格。当我们想知道某个物体的价格是多少，必须用上 how much 来提问。 how much 是专门针对物体的价格进行提问的。那么如果我们询问的物体是单数的，就用相应的单数的谓语动词 is。 如果我们询问的是复数物体，当然就要换上复数的谓语动词 are。 how much are the， 这时还要注意做到问答一致，单数问单数答，复数问复数答。 How much is it 后面加上价格单位。同时我们还可以针对物体进行评价，是贵了还是便宜了，是漂亮还是不合适，直接用 it 加上 cheap、 expensive 等形容词来描述。本课我们还需要掌握的是能熟练使用单词colorful, nice, cheap, expensive 等形容词来描述物体。 OK, now let's go and have a look. Now, 今天 Sarah 和妈妈一起去购物。妈妈和 Sarah 看中了橱窗里的一件短裙。妈妈说， Sarah, how do you like this skirt? Sarah, 你觉得这件裙子怎么样？同学们注意，在这里妈妈问的是 How do you like? How do you like 并不是问你喜不喜欢它，而是问你觉得它怎么样。 How do you like this skirt? 你觉得这件短裙怎么样？ Sarah 说 It's very pretty. Prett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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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漂亮的，这是一个形容词，它可以用来形容漂亮的物体，也可以用来形容漂亮的人。For example, Oh, look, that's a pretty girl. 瞧，那真是一个漂亮的女孩。It's very pretty, 是 Sarah 对这件短裙的称赞。她说她非常漂亮。既然看中了，然后妈妈就想给 Sarah 买下来。这时候营业员阿姨走过来问，Can I help you? 需要我帮忙吗？ Can I help you? Yes. How much is this skirt? 妈妈开始询问价格了。她是怎么样问的呢？ How much is this skirt? 这是一件短裙，是单数，所以我们后面接单数的谓语动词。How much 是询问价格的。How much is this skirt?这件短裙多少钱呀？营业员告诉他 It's $89, 89美元。大家注意这个单位，是美元的单位，美元读作 dollar， 在这里是复数，所以带上 dollars。 It's $89。 妈妈说 Oh, that's expensive. Oh, 那太贵了。Expensive, expensive, 这也是一个形容词，表示昂贵的、贵的、价格偏高的。That's expensive. 可是 Sarah 说 I like it, Mom. 妈妈，我很喜欢这件裙子。 It 在这里就指代前面所说的这件短裙。 I like it, Mom.可是妈妈说 Sorry, Sarah, it's too expensive. It's too expensive. Very 在修饰形容词的时候通常是不带感情色彩的，只是表示特别、非常，而 too 和 so 带着一定的感情色彩。 too 通常是指我们不太愿意的，太怎么怎么样。 For example, Oh, that fish is too salty. 这条鱼做得太咸了，
表示我们不太希望它这么咸。这里的 too 也是一样 ，it's too expensive， 它太贵了，也就是说我们不太希望它这么贵。所以同学们在运用起这些修饰的词语来，一定要注意适当的使用哦。妈妈觉得太贵了，所以妈妈没有给 Sarah 买。Sorry, Sarah, it's too expensive. Now, 同学们，我们从妈妈和 Sarah 的对话中了解到了我们应该怎么样询问价格呢？记住，询问价格必须用 how much, how much, how much 后面接上适当的 be 动词，然后再接上我们所要询问的商品就可以了。How much is this skirt? 注意，在名词前面呢，这个时候是要带指示代词或者是定冠词的，因为我们询问的是某一件或者某一个物体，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在名词的前面带上指示代词 this, that, 或者定冠词 the, 表示特指。How much is this skirt? 这件短裙多少钱呀？因为是单数问的，所以回答的时候直接用 it's 接上价格单位。It's $89. 如果是人民币的话，直接带元就可以了。在这里有一个细节大家要注意，美元有单复数，但是人民币元没有单复数。如果是89元，直接用 It's 89 yuan 就 OK 了。Now, let's ask and answer. How much is this skirt? It's $89. How much is this dress? It's 82 yuan. It's expensive. How much is this sweater? It's 48 yuan. How much is this jacket?It's $99. Oh, that's expensive. How much is this shirt? It's 45 yuan. It's cheap. How much is this t-shirt? It's 22 yuan. It's cheap too. Now, 如果我们询问的是复数物体，那么我们就应该用上复数的谓语动词。Look.How much are the shoes? 这双鞋子多少钱呀？尽管也是一双，但是我们曾经讲过，鞋子、裤子、袜子、手套以及眼镜都要用复数形式。Listen carefully. How much are the shoes? 这双鞋多少钱？问的尽管也是一双，但是我们要用上复数的谓语动词。回答的时候要注意问答一致，复数问的是不能用依次来回答，要用上 they are $89. They are $89. How much are these boots? How much are these boots? Oh, they are $99. They are expensive. How much are these pants?那这条裤子多少钱呢？ How much are the pants? They are 55 yuan. They are cheap. How much are these socks? They are 22 yuan. How much are these gloves? They are 13 yuan. They are cheap. 瞧，同学们注意， How much 是针对价格来提问的疑问词，那么在它的后面呢，要接上适当的 be 动词 is 或者 are。怎么样选择？很简单，后面接单数物体的，我们就用单数的谓语动词 is； 后面接复数名词的，就要接上复数的谓语动词 are。名词前面是不可以没有任何东西来修饰的，因为名词是非常害怕孤独的。他们从来都不会孤独地出现在句子里。那么，我们必须在前面带上定冠词 the 或者是指示代词。
在带指示代词的时候，大家也要注意，单数的通常带 this 和 that， 复数的通常带上 these 或者 those。同学们想要带定冠词 the 的话是非常方便的，因为 the 既可以用在单数名词的前面，也可以用在复数名词的前面，因此定冠词 the 比较好用。回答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问答一致，单数问的用 its 加上价格单位，复数问的用 there 加上价格单位。 OK， 同学们赶快来和你的 partner 一起操练一下，询问一下这些物体的价格吧。 How much is the? How much are the? Now， 如果你觉得这个商品很贵，你可以对营业员说 Oh, that's expensive. Oh, 那太贵了。 Oh, that's expensive. 你还可以和他讲讲价格，讨价还价嘛。Oh, that's expensive. Now, let's learn. 我们今天要来学习几个非常实用的形容词，可以用这些形容词来描述我们所要购买的物体。Number one, colorfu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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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lorful. 颜色鲜艳的，颜色丰富的，通常用来形容那些看起来颜色非常鲜艳，非常丰富多彩的衣服。Colorful, colorful. Look, this dress is colorful. This is a colorful dress. Prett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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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retty. 只要你觉得漂亮的、好看的，都可以用 pretty 来形容。它不仅可以用来形容物体，还可以用来形容人。Look, that's a pretty baby. 瞧，那个 baby 好可爱，好漂亮啊。Pretty, pretty, pretty, pretty. Look, this dress is pretty. This dress is pretty too. Chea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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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eap. 便宜的，价格低廉的。Cheap, cheap, cheap. 它的反义词 expensiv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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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xpensive. 昂贵的。这个单词看起来尽管有点长，但是大家可以将它切成三部分来记 ：ex、ex、pen， 中间有个我们非常熟悉的单词钢笔 pen， 后面 sieve， 切了一下，是不是就觉得好记多了呢 ？Expensive, expensive. How much is this dress? Oh, it's $9. It's cheap.How much is this dress? It's $99. It's expensive. 价格低廉的东西，我们就可以用 cheap 来形容。价格昂贵的东西，我们就可以用 expensive 来形容。当我们在用形容词描述物体的时候，有两种方法。Look. Look at that dress. It's pretty.我们在用形容词描述物体的时候，可以直接把它用在主语 be 动词的后面做表语使用。 It's pretty. Look at that dress. It's pretty. Yes, it is. 看那件裙子真漂亮。 It's pretty. 如果我们用形容词来描述这个名词的话，可以放在名词的前面。 Listen carefully. Oh, lookThis is a pretty dress. 这个时候形容词是做定语的，用在名词的前面。This is a pretty dress. Now, 同学们，我们学了形容词，就要将它用到我们的词组或者句子中去，使我们的句子呀更加的美丽，更加丰富多彩。Look, a dress, a dress.一条连衣裙本来显得非常的平淡，但是我们加了形容词之后就显得生动起来。 A pretty dress， 一条漂亮的裙子。 A pretty dress，
形容词可以直接放在名词的前面做定语用，用来修饰这个名词。A pretty dress, a pretty dress. A skirt, 一条短裙，也显得非常的生硬。那么加上了一个形容词之后就不一样了。A nice skirt, a nice skirt, 一条漂亮的短裙。A nice skirt, 瞧 ,nice 也是一个形容词，同样可以表示漂亮的、好看的意思。A nice skirt, nice, 直接放在名词的前面做定语使用。A nice skirt。同时我们在句子中也可以这样使用。当我们介绍某个物体的时候，在前面用上指示代词 this, 加上谓语动词 is, this is a pretty dress, 这是一件漂亮的连衣裙。This is a pretty dress. That is a nice skirt, 那是一件好看的短裙。That is a nice skirt. 同学们，这个句子很好用。赶快来用我们今天学的形容词将你身边的物体描述一下吧。A cheap umbrella. How much is it? It's $2. It's cheap. 真便宜。A cheap umbrella. 一把便宜的雨伞。A cheap umbrella. Oh, look. How much is this hat? 这顶帽子多少钱呢？Oh, it's $99. Oh, that's expensive. An expensive hat. 这里的不定冠词为什么要用 an 呢？因为 expensive 是元音开头， so 前面要用上不定冠词 an。 在选择不定冠词的时候，同学们注意，我们要看离它最近的词语。是辅音开头，选择元音开头的话，选择 an expensive hat, 一顶昂贵的帽子。这里是词组，同样我们也可以将它们说成句子。The umbrella is cheap, 这个句子跟刚才的表达方式不一样。在这个时候，主语放在前面，紧紧接着的是适当的 be 动词，然后将形容词放在后面做表语，来描述这个物体到底怎么样。The umbrella is cheap. 这把雨伞很便宜。The umbrella is cheap. The hat is expensive. The hat is expensive. 这顶帽子很昂贵。同学们，瞧，学了形容词之后，我们的句子就变得生动起来。因此同学们在写句子、写小作文的时候，也要善于将我们所学的形容词用到句子中去。形容词有两种用法，一种可以直接放在主语和 be 动词的后面做表语用，来表述这个物体到底怎么样，还可以直接把它放在名词的前面做修饰用。 OK, 你更喜欢用哪一种呢？ Now, look. The socks are colorful.这双袜子很鲜艳，颜色很漂亮。The socks are colorful. 当我们用来形容的物体是复数的时候，一定要换上复数的谓语动词 are. The socks are colorful. The pants are nice. 这些裤子很漂亮。Now, 现在让我们来完成真题链接。我们今天要完成的是单复互换，也就是说将单数的物体换成，将单数的句子换成复数，复数的句子换成单数。那么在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掌握几点原则。 Now look. Number one, That is a skirt. 这是一件短裙。那么这个句子是一个单数的句子，我们就需要将它变成复数。单数变复数的时候需要注意些什么呢？指示代词要变， be 动词要变，相应的名词也要做变化。大家会发现在这个句子中几乎所有的东西都做了变化。那么什么变什么也是我们需要注意的。
每个词只能变成它自己相应的复数形式。Now, look. That 的复数形式是 those, 由那个变成那些。Those. Is 的复数形式 are。在单数中，名词前面通常带上不定冠词 a 或者 an 表示一个，那么在变成复数之后 a 和 an 就不需要了，直接将名词变成复数就 OK 了。 Look, those are skirts. 瞧， that 变成了 those, is 变成了 are, skirt, a skirt 变成了 skirts. 同学们，你做对了吗？记住哦，主语、谓语以及相应的名词都要做变化。Number two, those are apples. 那些是苹果。这个句子是一个复数的句子，那么我们就要把它变成单数的句子。同样如此，复数变单数的时候，我们也要变上相应的词语。Those 的单数形式是 that。are 的单数形式 is, apples 是名词的复数形式，我们在变成单数的时候就要将它变成一个苹果，而 apple 是元音开头，元音开头的单词我们前面选择的不定冠词应该是 an, 这是一个细节。 Look, that is an apple, that is an apple. 同学们，你做对了吗？OK, 本课我们学习了单词 colorful, nice, cheap, expensive 等等形容词，并且学会了怎么样用形容词来描述物体。本课的句型是针对价格来询问的句型。How much is? How much are? 回答的时候，记住 is 问用 its 加上价格单位。如果是 how much are the, 要用 they are 加上适当的价格单位。同样，我们还学习了怎么样用形容词来描述物体。主语在前，适当的 be 动词在后，然后再选择合适的形容词。OK, 同学们, thanks for your watching. See you next time.